近日，杨丞琳在个人社交网站上放出数张美照，照片中杨丞琳扎丸子头，手拿啤酒对镜头微笑，心情美丽。此外，杨丞琳还罕见晒出了自己的泳装照，照片中她穿着黑色泳装，头发扎成高高的丸子，戴着墨镜十分霸气，站在甲板上一双大长腿非常抢镜，和身后的蓝天大海形成了一幅美丽的画卷。非凡娱乐实时报道。